马斯克和他的大火箭 SpaceX 这两天又刷屏，把日本富豪送上绕月轨道，这或许仅仅只是个开始。马斯克的终极愿望是像他最爱的小说阿西莫夫的基地那样，实现星际殖民，最终征服火星。作为史诗级科幻巨著，基地曾被多次尝试改编成影视剧，但由于该书独特的叙事风格和相对复杂的故事，这些项目最终无一成型。近日，据美国娱乐媒体 Deadline 报道，苹果已经开始筹划一部以阿西莫夫的基地三部曲为蓝本的原创美剧，计划未来在其自家的平台播出。作为与 Netflix、 亚马逊等流媒体视频网站竞争的拳头产品，1942年一本小说震撼了整个科幻界。它描绘了一个处于鼎盛期的银河帝国，主角在利用自创的心理史学预测到帝国千年后不可避免的衰落后，来到银河边缘的一个荒凉行星建立基地，以助下一个帝国崛起的故事。这就是科幻大师艾萨特·阿西莫夫的基地三部曲，史上最有影响力的科幻文学之一。1982年起，他又陆续写出了两本后传和五本前传，将系列扩充到了十本。稍后他把基地世界和银河帝国机器人系列打通，构筑起了统一庞大的架空宇宙，不计其数的读者通过这个宇宙入门，并为其中的银河帝国兴衰史、心理史学、机器人三定律等概念深深着迷。阿西莫夫一生著书463册，但是被改编成影视剧的寥寥无几。对于60-70年代的影视工业而言，其笔下的宇宙太恢宏，对特效技术要求高，改编难度较大。而在当代，他作品中的种种概念又早已被星球大战之类的系列抢先用到，一些理论看起来也过时了。其另一代表作《机器人三定律》倒是随着计算机和 AI 的进化经久不衰，并孵化出了最知名的阿西莫夫电影，由威尔史密斯主演的《我机器人2004》。尽管这部电影取得了商业上的成功，但是与原著出入巨大，甚至扭曲了阿西莫夫的本意，这也让很多书粉认为阿西莫夫的作品是难以改编的。自基地单行本小说问世起，已经有不计其数的电影人希望对其进行改编，光是近十年就已有3次失败的前车之鉴。华纳的鲍勃·沙伊和迈克尔·莱恩，他们后来为了《魔戒》三部曲而将计划搁置。索尼和罗兰·艾默里奇的组合也曾尝试，并以失败告终。最近的一次传闻，则是 HBO 准备出手。这片兼编剧是炙手可热的诺兰弟弟乔纳森，在《星际穿越》拍摄期间，乔纳森就表现出了对改编基地的兴趣，但是《西部世界》又立刻占据了他的所有时间。目前该项目还在前期筹划阶段，不知苹果出手的这第四次尝试能否让书迷在屏幕上一睹阿老的作品。作者：郭超豪，编辑：郭超豪。